虾米少女。作业是虾米？作业是虾米？是虾米？是虾米？到底是虾米？阿公作业是用笔管做出来的物件。哎呦喂呀，伊咧甲我讲话，是甲我讲话吗？是中我是我吗？作业是虾米？做写本是有帮助，对需要毕业的人是有帮助。作业是虾米？是虾米？我不是讲过啊，我上课嘛无在听，我是问别人的，我嘛无识错，所以莫问我啦。作业是虾米？我连你看不到我名字呢，那一直甲我问啦，你看我打人作业是靠逼哦，啊我不是讲过啊，因为是种大的代志，所以要按照看不。还有不再解释了吗？就让我懂完后我一块，一下就上这样了呢。作业是虾米？作业是虾米？你是快不到底是虾米？这种音啊不。啦啦啦啦啦啦，到底是虾米？